由 EC 谭浩尔飞抵本站的 C 石化0066次航班已经到达本站，多谢。航班刚刚落地广州白云机场，但迎接的队伍早已等候多时。人群中有中国面孔，也有土耳其面孔，大家传递着鲜花和旗帜，要给即将出现的队伍最热烈的欢迎。在2月6号土耳其东部发生地震13天后，2月19号，120多位蓝天救援队赴土耳其队员回家了。救援队队员的家人朋友们，土耳其驻广州总领事馆的工作人员，以及在广州生活的土耳其人聚集在通道两旁。从第一位救援队队员出现开始，到最后一位，掌声始终持续不断。几名土耳其青年在人群中用中文不断说着谢谢。土耳其驻广州总领事馆工作人员与救援队队员相拥，言语间便热泪盈眶。在广州读书生活10年的土耳其青年艾夏特意来接机，他在土耳其的家人都平安，但他依然想说一声感谢。这个土耳其的地震事情就是真的很难过，但是呢，我们非常感谢中国人的帮助，然后这些 Blue Sky Team 也去了到了土耳其帮助我们，所以我非常感谢他们。因为我也看到很多视频，他们在土耳其的时候他们怎么帮助我们的土耳其人，所以非常非常感谢。土耳其驻广州总领事库特鲁阿伊坎从中午12时就已经在现场，一直等到下午3时，救援队出现在到达大厅，手里一直拿着鲜花。We are here to welcome relief and rescue team Blue Sky to show them our appreciation, our gratitude for what they did in Turkey. They did a tremendous job in Turkey. They saved numerous lives and numerous wounded people, including babies, small babies. Chinese Blue Sky Relief and Rescue Team was the first to arrive to Turkey. As you know, there were many, many rescue and relief teams all over the world came to Turkey to help them out. But the Chinese one was the first. So I am also taking this opportunity to thank Chinese authorities for very rapid action. And immediately at the aftermath of the natural disaster, they take the decision and they sent their best relief and rescue team, most professional one in Turkey. We are very much appreciative of that.据悉，在此次赴土耳其救援行动中，蓝天救援队累计搜索建筑物380栋，约18万平方米，与其他救援队合作搜救出幸存者8名。那我们队员的话，出这次大概有129位这样子。那在人员紧缺的情况下，有很多队员也是坚持了24小时甚至36小时这样的长时间的一个工作。我们这是第2、第3梯队在一起在马拉什这个。和当地救援队救出一名超过190小时的幸存者女性，当时在场的所有的救援人员把那个幸存者救出来的时候都很激动，这又是一个奇迹。救援队员也表示，在土耳其的救援行动中，当地的土耳其人民对来自中国的救援力量的信任与依赖也让他们记忆深刻。因为我们在当地给他们帮助的时候，他们这个消息也传开了，所以很多人跑到我们营地来表示感谢。那在我们出任务的时候，只要看到就是我们救援队蓝天救援队的队员，他们会在旁边准备好很多食物，就是坚守在岗位的一线人员只要有抽空下来，他们都会端上热热的土豆汤啊，有面包，都会等候我们，然后我们所到之处都有掌声。确实他们对我们的信任
依赖也很多，包括就是也有当地的这个居民可能发现哪里有生，就是有自己的亲人，那他们也会到我们的指挥部来跟我们直接的沟通，并且就是说只要我们中国的蓝天救援队去，他们才放心，有这样的传达。